上眼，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。相遇到的那一天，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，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Falling in love。德芙邀您观看高光时刻。是你的东西吗？不是，是我室友。这不是什么易碎的吧？我得给人家浇花的。没关系，没什么。享受德芙，探索尽愉悦之旅的故事。德芙，冷热酸甜，想吃就吃。冷酸灵邀您收看《在暴雪时分》，与热爱共呼吸的新康泰克，邀您观看《在暴雪时分》。微醺的人有开心的年 ，Real 微醺邀您观看《在暴雪时分》。小果，要不要跟我们出去玩呀？啊，不了，我要单独行动。哦，先走啦，拜拜。你在学校吗？在公寓。我在这儿。1秒、2秒、3秒，被吓着了。在那儿别动，我过来。不用不用，你别过来，我就是想给你个惊喜。你发我一个定位吧，我自己打车过去，你别过来哦。就在那儿等我。干嘛？怕我走丢啊？
我过来呢，就是想来看看你。你忙归你忙，不用管我。我是不是应该提前跟你说一声？我可以自己待着。我嗓子难受。你怎么弄的？不是，你是不是生病了？发烧了吗？你看医生了没有啊？还是自己吃药了？啊？怎么回事啊？你别说话，你别说话，你嗓子难受。你这样，你打字跟我说，你快点，我着急。没事。你怎么都不说呀？你今天都没说，前2天也没说。心疼死了。好了，好了，我前2天脸色一直都不太好，怕让你看见了，影响心情，影响你训练。你快跟我说一下你的病情，还有生病的过程。我没事。什么没事？你都这样了，你说详细一点。你之前就瞒着我了，不信你。你等一下。你看这个。等，都是一些 VC， 还有一些润喉的，没有感冒也没有发烧，真的没什么问题。没有发烧。好吧。Just let me be your man. Bitter, bitter, sweet. Bitter, bitter, sweet. Bitter, bitter, sweet. So bitter, sweet. 我发现什么？我发现异地恋的好处。每次见面，就像刚认识，刚在一起。你笑什么？我们本来也就刚在一起4天。对啊。你慢点。什么呀？这是？客厅的灯坏了。这是你的东西吗？不是首饰。这不是什么易碎的吧？你别给人家浇花的。没关系，没什么。房间有点乱。
要不要换床单？这么小的地方，来了客人，不是只能坐床上，或者坐桌上？她一个女孩子，我当着她面换床单，会不会让她误会？换床单啊，真行吧？嗨，你好，是林的妹妹？不是。哦，女朋友，对吧？女朋友。哎呀，我认识她快3年了，终于脱单了呀！行了，你快上厕所吧。不是，哎呀，完了吧？秦世杰要知道你有女朋友，肯定又找我喝酒。哎，你本科同学上次来的那个，还挺受欢迎的，又是师姐，又是本科同学的。哎，最后一句，晚上要不要出去吃啊？我想上洗手间。哎，行吧，我出去，我现在出一住。你有什么好激动的呀？先去把你那个箱子给我搬走，刚都撞到我女朋友了。啊，知道。哪个是他的？先把拖鞋换了。哦。先坐床上吧，椅子换了，委屈一下。你别站着了，你还生病呢，坐吧。我刚在房间听你们外面说话，可清楚了。这房间是不是很不隔音啊？确实。哎，你这嗓子别说话了，我们发微信吧。
你可真会省钱。能省则省。你就不能换个表情啊？习惯了。这样肩并肩，腿挨着腿，坐在床边微信聊天，真是全天下独一份了吧？你买的蜡烛？无味的，冰了好几天，怕房间味道不好，点一个试试。我还说呢，你怎么会喜欢这种香味？特别……啊，我没说不好闻，就是感觉不像你用的。你听雪飘过的声音，让这个冬天动了心。好甜，空气里蔓延。你平时上课要怎么去啊？骑车。远吗？还行。你想点话题呀，我快没得聊了。不聊了，打字累。不聊？难道干坐着吗？靠着歇会儿吧。歇会儿，你也没话聊。感觉你这个嗓子一时半会儿好不了，1个星期。谁说是想和你聊天了？怎么了？手太凉了，怕冻着你。你知道凉还不多穿点衣服？你给我发消息的时候，我正在楼下倒垃圾，来不及上楼拿衣服了。那我在火车站又走的又不了，你着什么急嘛？
不想让你得。等一下，我还是先订个酒店吧，我怕完了就没有房间了。不用订。我们什么也不做了。我只是想和你待着。我去找一部电影，我们一起看，好吗？我刚出洗手间的时候又撞了一下。你们家怎么到处都是箱子？没事儿。等我一下。遇到对的他，就要直球出击。小果，你想喝你喜欢的草莓牛奶吗？或者说看得出来，是我想你了吗？对他心动，就是想和他分享一切。你也来一袋吧，蒙牛草莓牛奶，牛奶美味，营养对味。新疆番茄是个宝，来碗茄皇错不了。茄皇邀请您精彩继续。痛吗？哎，你俩干啥了？这怎么还有点冷乎了？把音乐关了。云台，你室友说什么了？他问我们俩明天早餐吃什么。你室友，你们还真不愧是室友，这么投缘。
自己来吧。没事。你睡外边吧，我睡里边，夜里你出去洗手间也方便一些。哦。晚安。就这么晚安？面壁思过吗？在。和你说个事儿，我现在住在林一阳家。住在林一阳家？
他就在我背后。我一直没跟你汇报，他追我，我答应了。然后我来看他嘛，没住酒店，直接睡他家了。可以呀，小蝈蝈。牛啊！哎呀，我是想告诉你，我有男朋友了。如果是正牌男友，我劝你别倾诉了，关机，掀开被子直接扑。好好说话，好吧，说正经的，不管干什么，要保护自己。再见。微笑，你的手机吗？你定了几点的闹钟啊？也太早了吧。睡得好吗？几点了？8点。再睡会儿。再睡。
醒了吗？醒了。醒了就起来洗漱吧，洗漱用品都买好了，在洗衣机上。哦，好。瞧什么呢？怕你室友在。我去洗漱了。哦，你平时怎么过就带我怎么过，不用特地吃好的玩好的，不许乱花钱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对了，那个，你先帮我找个球房吧，我想先练4个小时的球。没问题。到了。这不是青年旅社吗？有球房吗？有球房。Hi. Hey, Chris. So, when will you come to me and sign the contract for the next year? How about now? I need to practice with her first. 这样的。这么大一个球房，真有点世外桃源的感觉。杨哥，杨哥，啊，杨哥，哎，杨哥，好久不见。嗨，杨哥。欢迎两个同学。好，两个。你是不是这常客呀？感觉大家都认识你呢。差不多。把礼物收拾一下。好，然后给嫂子们早餐。嫂子还没吃早饭，那我去上楼给你看看有什么好吃的哈。哎，杨哥，你吃不吃？不用管我。行，那我去给你看看。嫂子好，我叫孙瑶。哦，你好，我叫英国。杨哥，那我去收拾了。不高兴了？摇头，是高兴还是不高兴？这个球房是你的呀？那你还骗我说你是常客？
这里呢，原本是那个青年旅馆老板的厂子，后来被别人盘了去，但经营的也不好，我就给盘回来了。平时我不在的时候，是那个去给你买早餐的人在管，他叫孙周，给你打招呼的叫孙杨，是他的弟弟。哦。盘下来的时候，一口气交了6个月的房租，结果遇上接连暴雪，这里停电，好多天都没有生意，亏了不少钱。就是在最穷的那大半个月，认识了你。哎，那无畏天天说你穷，是压根儿不知道你有这么个地方啊？怎么可能？他知道，我们这里亏得最凶的时候，他还帮我订过工资呢。不过现在好了，基本上算是小亏，我自己应付得了。那，你那天去华人球坊打球，真的是为了请人吃饭吗？对，请人吃饭。很好的朋友。04。不说算了。傻姑娘，就是为了请你吃饭。饭来了。你什么时候吃完的？在给你买毛巾和牙刷的路上，随便吃了一点。嫂子，嫂子，不好意思啊，没找到什么好吃的，就对付吃一口。不会，挺好的，麻烦你。哎呀，没事儿，客气什么，都是自己人。那我进去再收拾一下。谢谢。全面高阶营养，5重自护成长，全面高阶营养的海普诺凯邀您观看，在暴雪时分。浪费一个冬天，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，去山上看云，去海边散步，追着日出日落，挥霍一段时光，留出属于人生的意义。